晚安，欢迎收看这节新闻 ING， 我是彭云芳。台北地检署侦办鼎新集团旗下味全油品涉嫌混掺大统长基黑心油案，今天二度约谈味全董事长魏应冲。鼎新制油为子公司味全代工的21项油品，经过检验确认都含有同叶绿素。检方除了近日陆续传唤味全总经理张教华等人，今天再传魏应冲到案厘清责任归属，现在还在侦讯当中。民进党籍立委陈欧珀被指在马总统加机的时候闹场，台北市议员陈建明今天下午公布录影画面，他指出陈欧珀当天8:10到场，前5分现场空无一人，向总统府公关室反映8:15总统府公共事务室派人与国安局副局长到场接待，最后在礼仪公司的人员引导下他签名并且鞠躬致哀，8:20离开，并没有类似闹场的行为。广大星号事件到今天刚好满一年了，当时坚定替父亲站出来发言的洪家大姐洪慈倩，今天宣布以无党籍的身份参选屏东县议员，她希望能够透过参选加强小琉球的观光与医疗，最重要的是帮渔民伸张正义，争取权益，不要让类似的悲剧重演。今天中午，新北市三重区警团连续枪响，有一名17岁的邱姓少年，他搭乘计程车在三重区三和路的时候摇下车窗，拿出改造手枪朝一家民宅连开7枪，随后要求司机带他到最近的派出所厚德派出所投案。警方表示，少年供称是要帮朋友出气，而真正的犯案动机还待厘清。要提醒您天气的变化，根据中央气象局下午发布的即时天气讯息，目前台湾海峡南部有强对流发展，正在向恒春半岛以及屏东地区移动，请您注意瞬间大雨、雷击、冰雹以及强阵风。也因为天气的关系，最近梅雨是下不停，南投山区出现了零星的坍方，其中台八线大雨岭往离山的路段因为落石交通一度中断，但还是有民众开车强行通过，险象环生，邀请驾驶人这两天最好避免上山。继续来看的是我们了解一下核电的最新状况，原定6月底完成耐震工程的核三厂2号机今天提早完成，并且顺利的并联发电。核三厂表示，利用2号机大修末期接续进行统槽强化防震机装施作工程，将有效的提升整体机组的耐震强度。为了经济发展，国际货币基金 IMF 的访视团正在尼加拉瓜访问，尼国政府在与访视团的对话当中提出2大要求，请求协助强化尼加拉瓜的公共财政以及经济去美元化。以上是这节的新闻 ING， 感谢您的收看，再见。